我觉得都相对成熟了吧。我个人也好，还是角色也好，我觉得都成熟了吧。我觉得是柴米油盐酱醋茶吧，就还是回归到生活，经历过这些大风大浪，然后回归到生活是他最好的归宿吧。因为雷东宝最大的缺点就是没文化嘛，对，还是多读点书，然后少走点弯路，然后放松心情，好好生活。